只道是流水桃花最难辨，消得几回，潮落又潮生。踏浪之事有失风雅。罢了，若你实在喜欢，这滨海龙井是海水砌成的，荒唐，简直难以下咽。空桑如海一般博大，而你方寸之心亦能纳百川也。晴空苍浪，实在好景致，若能盖上闲章几许，定会妙趣非常。观海听潮与烹茶变声似有共通之处，胸前所配之玉，玉章特达，不浮不沉，静而无躁也。扇子的材质并不重要，若你喜欢，拿去便是。不过束发而已，无需大惊小怪。你很喜欢？沧海遗珠，蓝田生玉，皆为诗家美景也。与你一同听着夜间潮声起落，别有一番欣慰无穷。今晨起何早，海日初生潮。珠背映出了你的倒影，便知是你来了。出征踏浪二选一，休得胡言。以卵击石，岂不可笑？浮沉随浪罢，不必忧心。你赠的衣裳，未沾尘埃。小舟从此逝，江海寄余生。波浪现明光，得亏珠中影。